绝对令到一部电影声色不少。在过去这么多年，一代巨星张国荣、梅艳芳亦都为我们演绎过很多脍炙人口的电影主题曲。10年过去，大家仍然好怀念张国荣和梅艳芳。今晚我们很荣幸请来黄耀明和由梁基爵率领的管弦乐团一次再一次演绎他们各位的经典金曲。大家一起怀念两位一代巨星的风采。 有些人是会离开了，才发觉那个是喜欢的。多谢你仲记得我。要记得的，我永远都记得的。 是过去，总是最登对。
声连连，似是故人来。多謝梁機長和他管弦樂團，多謝曬，多謝曬，多謝曬。家棟啊，係點啊？阿志偉話咧，香港嘅動作電影咧係近呢幾十年。